我要求一下我这个讲的时间，但是说实在，我们的时间大概只有20分钟，按照原来的时间表。但是时间宝贵，我可能特别将讲员留步的原因，说让大家有一个互动发问的机会。那我想，我已经看到几个题目在这边哈，那么我看这样由哪一位来回答？如果题目有接近的话，我就把它读一下。可能大家我先读两个题目。第一个，请给年轻人在财富中分配的年轻人或者下一世代财富分配的核心精神和建议有没有？这是这第一个想法，我先提一下我可能与题目相近，我要把它整合一下。台湾的情况，就我所见，很多人并不缺，但依然领年金持各样的补助，这样就取用下一代的资源谈起。谢谢你们回应刚跟这里的关系。我想，我再念第三个题目。当前政府为提升经济运用补助金刺激消费的策略，是否违反基督教的节俭原则？这个问题我来回答好了。前面两个问题有没有来回答一下？刚刚有人说对于台湾，我们先针对台湾的现状我想请施老师施老师完了，我们请贾老师来做一个每一个主答再起一个题目，一个人主答一个，另外一个人。我讲年轻人其实原则都是一样就是我们常常讲量入为出了那年轻人现在其实日子过太好了，即便是22K 是假议题其实我们的年轻人不见得有的低于22K，那这个是跟刚刚跟那个蒋老师讲的就是劳务的那个所得，他的那个条件跟他在这个知识化的社会当中所能够贡献的比例是成正比的那你如果各位可以看到，像在矽谷创业的那些，他可以触及到全世界70亿人的那种影响力，他的那个财富累积那是不得了的。如果你只能够在那边煮咖啡、画美甲，你所能够赚到的收入就是非常低的。但是其实不管你赚多赚少，你如果能够还是秉持着那个节俭的那个态度的话，其实还是会有一些可支配所得可以降下来，可以存下来，慢慢的从那个，我相信像陈长老，他常常讲他是矿工之子那其实每一个人的出身都是很卑微的。那我觉得年轻世代的这个世代正义，其实相对程度也是某一个在不是真的议题我必须这样讲。刚刚主持人分配这个问题给我如何在贫富差距严重的社会现象中不落入贫穷线以下？那就是说你的收入要在50%以上。当然这个问题我在想说，到底现在贫穷的是什么样的？是不是我们现在那个年轻人是属于这个贫穷的阶级？那如果是的话，那刚刚应该跟佘老师还是佘教授谈的题目应该一样那我想以我自己的经验，我刚刚大学毕业的时候，常老师对未来是充满着一点希望都没有。那时候台湾的经济是很好的时候，那我都还是抱着那个希望。为什么？看到那一点的薪水，我说我那到底怎么养家？到底这点薪水怎么养家？对，但是你慢慢，这个就不要想太多了。该工作的就去工作，认真工作。对，认真工作以后，你在工作上面有点表现，你的薪水自然就增加了。那这个到了29、30岁、32岁的时候，到了可以养家了，那时候结婚。所以换句话说，其实有的时候很多担心是白担心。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说，有了工作以后就认真的工作。那我相信只要认真工作的话，这个每一个人应该都会超出这个贫穷线。那当然少数人是运气比较不好，也不能讲少数50%也不是少数对不对？但是你知道那个中位数，那个50%，其实我是觉得很有问题。但是50%怎么出来的？我也不是很清楚，为什么50%的家庭，然后那个贫穷率只有7%呢？那不是说50%吗？那只有7%所以我还在研究这个问题所以应该是严格的讲，我们那个现在台湾的贫穷线是7%那我相信任何人认真，那你只要保持你身体健康，保持你的这个身心都健全就是说不要去想东想西想，该工作的时候认真工作，是
时间到了，自然就会上来。好，那年轻人也不用担心，为什么老的人他一定会迟早会把位置让出来。对，看到他今天那么高，表示说你将来也会那么高。可是你如果今天就停住的话，你不往前走，你就永远停在这边。但是你又有心一直往上走的话，就等老人慢慢退休，好，慢慢退休，就退休了开始一样，你可以领嘛，但那时候你就上去了。好，当然上面的位置是越来越少，但是我想一般的要脱离贫穷应该不会太难。啊，也就是说找个工作，认真的做，不要想太多，水到渠成。好，这大概是我的答案。好，那当然也许我们讲到基督教的话，讲到教会的话，可能会谈到，哎呀，教会老天，教会上帝来引导我们。啊，上帝一定不会让你，他让你生下来，他一定不会让你受罪。在这里我讲，有一点说明，就是现在国家的财富调查用所得分配、收入分配都是用所得来计算，但是这个所得的分配吉尼系数都是这样算的，但是呢，其实没有用财富的吉尼系数，因为这个数字刚刚正如贾老师说的2次你听到，就是说这个数据得不到，所以说国家他们有一种据说财政部有一种推估的方法，因为你必须要根据实际的价格、实际的价值。对年轻人讲，可能最大的一个冲撞是说，他并不是觉得所得差到多少，可是他想到财富的时候就觉得没有希望。我想这一点可能是我们这一代的婴儿潮，在我们离开我们的职位的时候，要留下一个架构，让年轻人有希望在这个住宅的正义上，我们要尽上心力。那么底下有2个问题跟周牧师有关系，请周牧师回答，谢谢。我想这个我都不会答。所以我念问题就好了，请他们答。所以基督徒可以多买房产，多买股票吗？啊，另外关于直销老鼠会，有些牧者是反对的。请谈谈是否有与圣经工作伦理抵触？这样的哈，老鼠会是旧的概念了，我觉得那个还是一样，就是在那个组织建构起来的时候，那个起心动念，那个人是不是正派？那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这些多层次传销，它本身是很正派在经营的啊，所以并不见得是老鼠会。那如果是以前有一些在那个观念并不清楚的时候，那透过人的贪婪一样。贪婪是什么？就是说不该我取的，我却因为某一个制度我去取了，那最后你势必会掉到那个陷阱里面去。所以老鼠会要看那个组织是什么。现在在台湾的公平交易委员会里面也有对相关的这些的制度有非常清楚的规范，所以不见得一定多层次传销都是骗人的这个是老鼠会。股票的各位们。那么，基督徒能不能买股票？跟各位报告，政府把您的每个月提拨的退休金都拿去买股票，我们的养老金都别拿去运用去了。我跟各位报告，就是说，但是这个市场是一个波动的市场，只是说西方基督徒跟东方跟华人的伦理准则不同。西方基督徒是说，香烟公司的公司股票在4年中涨了1倍，蛮具有吸引力的。那么你是一个基督徒，你该不该做香烟公司的股票的股东？那么在华人世界是说，股票市场波动这么大，你假使你陷入这种，你就心里不安，你不能上班，不能做事，不能奉献，不能祷告，那么当然教会就叫提醒你，因为我们被这个贪婪吞噬了。但是如何正确的看待经济成长的时候，这个股市它是最早反映经济成长的这个利得的。但是在某一种线路上，它成为泡沫的时候，很多人在追逐的时候，基督徒一定要善于逆向思考。我今天点到这个地方，谢谢啊。我们请曾老师来回答，曾老师回答2个重要的问题，谢谢曾老师。第一个问题是清教徒的工作伦理哪里买？我想是指相关的书籍哪里买，是不是？有一本很好的书，介绍的不只是清教徒的工作伦理，而是他们整个世界观。那本书叫做《入世的清教徒》，这是中文翻译，作者是利兰·戴肯 （Leland Brighton）。
英文的书名叫做《Worldly Saint》，很可惜在台湾买不到。但是在大陆，几乎这个家庭教会的基督徒人手一本。然后不只是基督徒看，也有很多。前一阵子我太太在上海跟一位我太太做设计还有茶艺方面的文化工作，跟一位同行谈起来中国现在的经济。那位同行并不是基督徒，可是他却说自己读了跟这个清教徒相关的一些书籍。他觉得清教徒的工作伦理、经济伦理是现在中国怎么说呢？他觉得这个可以给现在的中国带来盼望。很可惜啊，这本书在台湾买不到。刚才那个问题就是年轻人怎么样摆脱这个，我们可以有很多的方式形容，我不知道怎么样比较恰当。经济魔咒，或者是你要叫它什么都可以。其实17世纪的清教徒有一个对于他们的摆脱贫穷有一个很关键的地方是识字率的提升，还有阅读的广泛。清教徒非常鼓励阅读，这是我们今天在讲清教徒经济伦理没有提到的。可是很多社会经济学家从马克思韦伯开始，只要是研究那段历史时期的，几乎都会提到教育的普及化，还有阅读的普及化。其实读的书越多，知识层面越广，它所提升的不光是你知识上面的素质，是你整个人的素质。这个对于经济是有很重要的影响的。所以我会鼓励今天的台湾年轻人多读一些好书。那不是说台湾都买不到好书，清教徒的工作伦理这方面的书，校园书房出了几本 ，Paul Stevens 写的，他中文翻译好像史蒂文生，是不是 ？Paul Stevens， 他也来过台湾几次。那他其实是灵修学的大师，或者属灵神学的大师，但是他的那种属灵神学不是天主教的那种默观灵修，自己关起门来跟上帝交通，那当然很重要。可是他更加讲的是一种入世的灵性，特别是怎么样在职场上面操练灵性。在校园书房很容易买得到，只要进去说史蒂文生我记得有4本，他4本书都翻译成中文了，我会推荐这4本书。不晓得其他有什么补充？有一个这可能我字有点草，我看不太懂，而且写的满满的。对，我先回刚才我念到有一位同工写的问题，当前政府为了提升经济，运用各种补助金的补助方法刺激消费，是否为基督徒节俭的一个原则？我跟各位在2008年末全球金融海啸，台湾受到很大的冲击的时候，马上我记得是2009年，政府做了很大的一个动作，发消费券。那么在发消费券之前，我跟一些弟兄姐妹在一起吃饭，吃饭的时候提了一个观念，结果没有想到隔了1个礼拜，那个姐妹立刻打电话给我说，胡老师不得了，你提那观念了，我们周神助牧师在教会当中宣告说，是不是今年请各位基督徒呢？那么我们有余的人呢，今年在家庭里面我们实行零储蓄计划。什么叫零储蓄呢？就支出向你的基督徒弟兄姐妹采购，那么花费和支出。那么好像他传给我的话说，周牧师下面一句说，不晓得合不合乎经济学原理。我立刻打电话给周牧师，周牧师你记得吗？我说周哥，太合乎经济学原理了，太合乎经济学原理了。此时基督徒中间就要增加消费，彼此消费特别那些刚创业的，有许多好的产品的基督徒，我们要大力消费，那时候真的是大的问题。所以你刚刚说是不是有违基督徒节俭的原则？不是的，我们要在某种时候，我们过度节俭的时候呢，会影响社会循环流动。若是我们可以买真的值得买的东西，向我们弟兄姐妹采购，
本身就是基督徒中间，刚刚牧师举了很多教会分享的例子，但是我的基督徒中间彼此采购，包括跟他订冷冻水饺在内，都可以创造基督徒中间的业务，这是我们的责任。谢谢啊。下面那个看懂，他是字体。哦，看懂了，然后这个好像不是问题，而是提到台湾有一个叫冠冕真道，就冠冕真道的一个理财的协会。这个协会也在推广，非常跟我们非常吻合的价值观哈，希望我们在祷告里面能够纪念他们，并且跟喜年有多一点的联络，这是可能这是一个问题。那这个问题是贪财是万恶之根，如何精准定义何谓贪财？那按照清教徒对于贪财的理解，他们会说贪财其实就是出于缺乏对邻舍的爱。律法的总纲就是爱。前面4诫讲的是我们如何爱神，后面6诫讲的是我们如何爱人。而10诫很有意思的是把贪婪或者是贪财放在最后一诫，似乎这个跟保罗所讲的贪财是万恶之根是相互吻合的。因为我们一般人不会出去奸淫、掳掠、杀人放火，不可杀人、不可奸淫、不可偷盗，这些对我们来说通常不是很大的问题。而我们对邻舍缺乏爱心，最经常表现在什么地方？最经常表现在我们的贪婪。清教徒讲到贪婪，除了讲不肯施舍以外，我想对于今天台湾的这种现状，其中一点就是，这个佘老师讲到这个仇富的这种心态，背后当然是有一些人在炒作。不过，之所以能够炒作，其实跟第10诫所禁止的“不可贪恋别人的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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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了很多东西。仇富背后是不是有一种心态，其实就是那个贪婪？而这种贪恋，在我们的用语里面，我们就把它跟仇放在一起，也就是仇恨。这种仇恨，这种社会上面的撕裂，其实就是10诫所禁止，这其实就是万恶之根。而我们要解决，是在爱里面去解决。最近台湾有一个很有名的补习班老师出了一本书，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说。那这本书是专门写给所谓的鲁蛇的。我不知道同学知不知道什么是鲁蛇？鲁蛇就是 losers。那这位补习班老师说，我们不是每一个人都是可以在矽谷创业的，我们大部分的人都在，至少在经济上我们是鲁蛇，我们是 losers。那我们要怎么突破我们的鲁蛇的这种状态？他给了一些建议，其实非常有趣。其中一个建议是出国旅游，而且旅游的时候不要坐廉价航空，甚至不要坐经济舱，要坐商务舱。这很奇怪，这不是鼓励年轻人浪费吗？这不是鼓励年轻人的虚荣心吗？的确，它里面也有一些地方在鼓励年轻人的虚荣心。说到坐经济舱可以刺激你的野心啊，不过还有另外一个层面，这个层面哈佛大学的明星教授 Michael Sandel 也有提到，就是不同的，如果我们可以用这个词，社会阶层，我不太喜欢这个词，非常马克思的一个用语，但我们姑且用它。不同社会阶层中间的人，其实如果有机会彼此接触，像过去在美国大联盟看球赛的时候，董事长还有纽约的小老百姓都会在同样的观众席上面一起看这个球赛，一起为他们的纽约洋基队喝彩。他们在生活上是有交流的啊。这位台湾的补习班老师鼓励的也是这些年轻人非常愤世嫉俗，看不惯社会经济不公义的这些年轻人，你坐一次商务舱，
跟商务舱里面的那些你们看完有钱的万恶的富人聊天，了解他们是什么样的人。其实多一点交流，多一点彼此的认识，可以减少社会当中的隔阂。我想我们在教会里面要教导爱，教导怎么样消弭仇恨很容易，但是对于世人，我觉得用这些的方法，鼓励年轻人以及事业有成的年长的人多一点在一起交流。我自己是年轻人，其实可能周神父牧师不知道，我父母当年就是周牧师替他们证婚的，所以如果没有周牧师，就没有我坐在这里。可从一个角度上可以这样讲，我们这样子在一起交流，在教会里面很容易，但是如果在社会上能够多促进一点这样子不同的，我再用这个我不喜欢的词，阶级彼此的认识、彼此的交流，对于我们现在的现况是非常有帮助的。好，此时我想每人有一句话或者几句话来做结论，那么传过来好不好？该周牧师，该周牧师，周牧师你好。那个我想就说财富的分配跟分享我觉得需要有爱心，也需要有智慧。那我想做一个见证，就是大概20年前，有一个教会碰到一个困难，那个困难就是其中有一个同工借了，就是因为家庭的问题借了相当的一些钱，欠了银行的债，那去找陈定川董事长要借钱，那陈董事长他很有智慧，他偷偷把钱捐给教会，说你们去解决这个问题，然后让教会问题解决了，然后那个人的问题也解决了，他有智慧来帮助解决这些问题。所以我提说，只是最后说财务的分享跟分配跟分享需要有爱心，也需要有智慧。我大概两句话我想筹户这个像今天有没有人会筹陈董事长？陈董事长也是户友。那我们现在都在筹什么？筹那个赵腾雄。对，那为什么？因为他的户来这个取之不易嘛。所以我想大家在筹户的时候，这个是可能要稍微清楚。就是我们今天为什么会有筹户的观念？我们筹的是什么呢？是那种取之不易。好，那再回来贪婪其实是件好事情。如果你都不贪心的话，那我们这社会也不会进步。我们的社会进步是靠着贪婪来的。但是重点是什么？因为你贪婪，所以你才会刺激你的潜力。那你刺激潜力的会照顾所有的人类，对不对？可是你因为这样的关系，你就累积了很多财富。今天的主题要懂得分享。你去拼命的用尽方法，当然一定要行之有道。不可以走这个违法乱纪的。如果你违法乱纪的，那就仇富了，那仇你。但是你如果取之有道的话，发挥你的潜能，然后创造了财富，你分给大家。这个就是最理想的境界。这个题目实在太大。我其实本来的最后一张投影片有一个很耸动的那个 title 就是我把 Gecko 的那个 Greed is good 我改成 Greed is God 那当然这个扣合我中文的名字，但是后来把它删掉，因为太恐怖了如果贪婪是上神的话那我想说到底要不要把 God is greed 我重点要表达的其实是每一件事情都有意义那这个意义，财富的意义是什么？如果我们能够去抽丝剥茧，一直剥到最深的层次，每一个人，因为这里面就像好像周牧师讲的他有个人、有家庭、有教会、有整个社会大的议题。那如果你从不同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它有不同的意义，所以可能要更细的去剖析这些内容，最后找到那个意义是什么。我想对我们个人，对于我们去创造一些财富，有一些创业家，他们去创造这些财富，背后是对整个人类的前途是往前推进的。这件事情并不见得是坏事，但是呢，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在资本主义跟
共产主义或社会主义中间的那个挣扎、那个纠结，事实上到现在没有任何人的制度能够解决。那唯有我们回到那个意义的本身，包含财富。为什么第10届的这一条这么重要？今天大家都提到了，就是不可贪婪、贪心哈。我讲一个故事，马丁路德的大将莫兰顿跟加尔文的一起来最后谈判的时候，就说他决定了很多后来改教运动后续的事情。莫兰顿有一次跟他的同事同工，他说我就不相信哪一个人可以在3分钟内可以没有贪心。如果他没有的话，我就把这匹白马送给他。我很高兴，就加了一句话：那您说白马有没有包括白马上面的银马案？那银马案有没有包括在上面？你要送给我，还不到1分钟就贪心了。贪心无所不在啊，那么这是什么？我们要小心的。我愿意用一句话说。上帝设计在我们人心当中有一个利己心 （self-interest）， 在华人的文化当中，我们很少加以诠释。我们自私就是利己就是自私嘛，自私就是坏事嘛。利己人不利己嘛，那是天诛地灭。华人这样来看，但是圣经上告诉我们说，利己心是上帝在人心中的设计，而这个设计会带来我们每一个人仔细。小心，努力打拼，精明干练，生产出好的商品来服务你的客户，而且还希望你的客户继续向你采购，形成一连串的美德。因为不能有黑心商品，利己心可以带来许多的美德，但是我跟各位报告，利己心不等于利己主义，利己主义就是贪婪的，那个贪婪会伤害别人的，会剥夺别人的权益的啊。所以说，在教会当中，我觉得说，我们认清楚。利己心是上帝给人的礼物，也是我们基本上照顾自己责任一个审慎的态度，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上帝在人心中的本质。我们甚至要用这样的方法，因为我们有这样一种利己心，所以耶稣才告诉你说，你要爱人如己，因为爱己是一种天然的能力。我们现在要学习是爱别人，所以我这里来，我们讲到资本主义就是贪婪的时候呢，有时候我打一个问号，就是说，因为这个字。这已经被扭曲了。亚当·斯密斯如果复活过来的话呢，他会说：“这我都不认识你们。”这里最后有一个回答，另外一个问题，他说孟加拉有人成立穷人银行，他说：“请问我们在台湾的基督徒能不能成立这样？”当然可能，但这是一个社会企业，我相信旁边都是专家。那么如何从事这样的一个业务，它本身是辛苦的，但是如何能够达到它平衡的目的？本身还有很多专业的事情，但是我觉得方向是可行。那么在这里呢，在即将结束之前，我也做一个报告，就是说，几年呢，希望能够把大家各位的名单几次出现之后，我们都成为我们大数据的会员。凡是参加1次、2次、3次之后呢，应该会收到我们适当的礼物，或者适当的通知，或适当的讲座，跟各位做报告。我这里跟各位说明一下，在1月份我们在桃竹苗地区呢有这样的专题演讲，在礼拜1，有没有中华差传的人在我们中间？等一下请传道呢，您这个单子可以发给来。如果有人从桃竹苗地区来的话呢，我们在1月份在连续有4个礼拜1有一个免费的讲座，在桃竹苗那边是用中华差传，他们在桃园复兴路的大楼中间做讲座。那么有兴趣的在人口地方发给您。若是在座的有牧师、有长老，你没有领到书籍的，后面有书籍发给您。若是还没有领到的话，留下名字，我们寄给您。谢谢，感谢主，我们一起为先天做一个感恩的祷告。我们一起我来带各位做感恩祷告。全能的主，永在的父，主啊，你带领我们一同来思想这样一个大的神圣的主题。主啊，我们看待它是神圣的，因为这是主你的心意。虽然人类扭曲了，不善于处理，不善于发挥，不善于分配和分享我们所拥有、你所赏赐给我们的财富。主啊，愿主在今天这个下午的讨论当中，刺激我们，帮助众弟兄姐妹一同来思想，在天赋当中我们应当负的人生处理财富的责任。愿主祝福
教会学会知道要怎样来分享，在这个末后的时代，成为主你明光照耀，让世人看见，就认识出我们是属主的门徒了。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靠耶稣基督名祈求，阿门。好，谢谢各位的参与。